中山有一个地方，早上是做布料跟服装批发，这里有中山最全面的布料生产和最大的成品服装批发广场，被誉为中国休闲服装名镇。到了晚上，就转变为江湖气息浓厚的不夜城。这里的美食低调内敛，不露声色地融入到当地人的日常生活当中。有中山老字号夜夜粥店，坚持手工制面，云吞皮薄，面条劲道。一碗看似普通的云吞面，吃出岁月绵长的更新面食店。华记烧烤，美味的烧烤，这两家超20年的老字号，始终坚持做本地特色烧烤。当中的秘诀自然是用蜜糖烧，一口下去甜而不腻，肉香四溢。方便喜点店，拥有近30年历史，方便喜点，地道的沙县美食点心，吸引不少食客特地从市区其他镇区驱车前来选购。冰点食店，小弟一绝，便是冰花菱角仔，类似于一道甜品，糖水中浮动着一个个好似菱角一样的胶状物，下者肥佬，招牌牛腩粉、番薯煎堆，还有更多美食店等你来品尝发掘。真的风味跟我中间的这类接近地着在后退，你的崩溃在窗外淋水，我一日先被离开有你的季节。你说你好累，已无法再爱上谁。大家好，我是 Mary。刚刚大家看的公安局、政府合作分局、时代芳华里新宝山区，还有2大公园，4350亩的凤凰山公园和100亩的沙溪公园，都是位于我身后的这个楼盘8分钟范围之内的。那楼盘周边的一些教育配套，还有生活配套都是非常成熟的。像楼盘对面就有沙溪中心幼儿园，旁边还有沙溪中心小学、沙溪中学、龙山中学等等全年段的教育资源，还有元亨林公园、银行风林公园、沙溪公园、沙溪体育馆、后山文化广场、时代芳华里、陶土市场等等休闲娱乐配套。楼盘占地83亩，建有12栋住宅，共1308套，1至8栋、11栋、12栋都是2厅4户的设计，9栋、10栋是楼湾。在售是176平方米的大平层2厅2户的设计，目前在售4栋、5栋、6栋97到117平方的户型，均价为11500一个平方，待精装修交付。小区还配套有2大活动健身空间，约600平方米的分年段泳池，约700平方米的全年段活动空间，约800平方米的环形跑道等等。嗨，大家好，现在我们就上到了实体房现场，看这一个130个平方南北对流的4房2厅2卫精装交付的户型，进来可以看一下。首先，这是一个单边卫，可以做到3面通风、3面采光巷口。进门口左手边，这是属于赠送的一个入花园面积，这里可以做一个鞋柜玄关。再进来就是你家的厅了，右边是餐厅，左边是客厅。厅的开间有8.5米，8.5米的超长开厅，精装交付。现在看到的这个厅花、灯带、筒灯、射灯都是交标，包括这个中央空调都是交付标准的。那这边可以摆放一个6人或者是8人的长餐桌，都是可以的。一家大小，或者是邀约一些朋友在这边聚餐吃饭都可以。进来这里有一个很大的厨房呢。整体
体是 U 型设计，非常宽敞实惠。这边可以摆放一个双门的大冰箱，像厨房的这个橱柜、地柜、厨房3件套、抽烟机、灶台，这些都是交付标准。而且整体可以看到双槽的洗菜盆，还有洗碗机都是交标的。景观呢，也可以看到小区花园，整体厨房明亮宽敞。然后这边还带有一个生活阳台。这里呢可以用来放洗衣机啊、晾晒衣物，或者是放置一些生活杂物都是可以的。像这些插座、开关、水龙头等等，全部都是预留好了。景观呢也可以看到小区花园。目前我们就是在实体房现场的2楼看到的实地景观。那么后期你如果买一个中层、高层，看出去的视野跟景观就会更加开阔。那这边的开机啊，进深有8.5米，非常宽敞的。还有这个超大的亮顶哦。这个客厅的景观阳台长度去到了7.1米，你可以在这里放置跑步机啊，或者是放一些喝茶聊天的茶具都是可以。景观可以看到小区花园，还有这个游泳池，视野开阔，可以看到都是独栋设计，而且周边都是非常成熟的现代化楼宇，意味着说周边的景观都是不会变的。你如果买一个中层、高层以后，周边呢也不会再建其他东西，视野和景观也不会出现遮挡，非常舒适的。真的很舒服，很享受。再看一下睡房，整体户型啊都是做到了动静分区的设计。这里是一间儿童房，可以摆放一张1.5米或者说1.8米的床都可以。它整一面墙做的是全景的一个玻璃窗，使得整个卧室的通风采光效果非常好。那这边也放置了一张1.2米的梳妆台，可以让小朋友在这边写字啊、画画都可以。这里还可以放置一张衣柜。再过来这边就是一间客房，可以做成父母房或者是长辈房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落地的推拉套门，它是可以连接到刚刚客厅的一个阳台的，长度是7.1米。那么这边呢，父母长辈坐到这边，它一个空气流通都是非常好，阳光，而且可以欣赏到小区云景啊，或者是游泳池景观都是可以的。这边放一张1.8米或者是2米的大床，上面落成了设计，中间放一个衣柜都是可以啊。而且可以看到楼顶是非常高的。再过来这边看一下洗手间，那这个是公用的洗手间，它也是做了干湿分离的设计。那精装交付，像洗脸台呀、马桶、冲凉房这些全部都会做好。可以看到整个冲凉房的话，它是非常的方方正正。我是100斤左右，在这边都可以上下左右有很宽敞的空余空间。而且这边啊，它的细节是做的很到位，你可以摆放沐浴露啊、洗发水啊等等，在这边基本上空间有方便使用，都是有窗户。然后这一个飘窗，宽度大概有70公分，都属于是全赠送的。再看一下这边。这个房间是一个亮点的，为什么说这个楼盘的使用率高呢？亮点就在这边，它除了是有赠送的入户花园，还有这个空间。因为开发商当初啊是按照阳台的形式包间，所以呢这个房间是买一半送一半。可以看到两面都有窗户，整体的采光通风效果很好。你可以做成书房啊、阳光房啊、画室啊，或者是棋牌室、茶室等等都是可以的。如果喜欢打游戏的朋友们呢，也可以做成一个电竞室，都是非常不错的选择。现在看到这个就是主卧睡房呢，270度的一个大大的飘窗，整体空间非常宽敞，放一张2米的大床也是可以做到上面的床设计。然后这边还可以放置一整排的衣柜，这里呢可以做成一个梳妆台。很好，很实用。再进来是主卧带的一个套次，同样是干湿分离的设计，同样呢也是一个交付标准的。洗脸台、冲凉房、马桶整体空间非常的宽敞，也一样是有窗户。而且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它这个梳妆镜的后面都是有柜子，你可以储放很多的物品在这边，既美观简洁又方便使用。那这一个就是130个平方，南北对流的这个户型，精装交付，你喜欢吗？像看到这个是117个平方，南北对流4房2厅2卫的户型，单边外设计。首先进门口啊，可以看到这里是属于正式的入户花园，可以摆放鞋子，做成一个玄关，都是有窗户的，可以用来通风以及采光。再进来就是餐厅以及客厅区，整体户型南北对流，精装交付。那这边就是餐厅啊，可以摆放一张6人长桌都可以。这个生活阳台呢，可以晾晒衣物啊，摆放洗衣机都是可以的，可以用来做生活便用。再过来这边是厨房，收楼时候这里会有个玻璃的推拉套门，做成一个独立的油烟分离的厨房。整体厨房都是 L 型设计，非常的方便使用。这里也是预留了摆放双冰箱门的一个位置。再过来这边就是客厅了，像现在看到的筒灯、灯带、空
空调，包括地脚线、地板、墙壁都会做好的精装交付，后期只需要买一些家私家电就可以入住了。再过来这里是客厅带的一个景观阳台，那么景观呢主要是看小区花园的。目前我们是在实体房现场的2楼，你如果买一个中间楼层的话，那么视野跟景观看出去将会更加开阔。再过来这边看到是一个儿童房，哇哦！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个点？它每个户型都是方方正正的，而且呢，它的通风、采光面都是做到了最大化。这里是一间客房，你也可以做成父母房或者是长辈房。像飘窗的话，全真送群景大飘窗，放一张1.8米的床，一个大的衣柜都是完全没问题的。再看一下主卧这边，还有一个公用洗手间，同样是干湿分离的设计，精装交付，洗脸台、马桶、冲凉房全部都会做好。有没有发现整个冲凉房它是一个群景大飘窗，所以整个洗手间就算你不开灯的情况下都是非常的亮堂。再过来这边有一个半赠送的一个房间，可以做成书房啊，或者是化妆室、工作室都是可以的，超亮堂的。还有主卧睡房，它是一个套房设计。首先可以看到这个是主卧带的套子，同样是干湿分离，精装交付。像这些镜子、洗脸台、马桶、飘窗、衣柜、5金花洒全部都已经是做好。还有这一个睡房，哇，这个飘窗真的好舒服哦！大家有没有发现，这是一个270度的大飘窗，它的景观、视野还有通风采光效果做到了最大化。然后这里放一张1.8米的大床。2米的大衣柜还是可以做到3面落床的设计。那么这一个117跟刚刚看的130个平方，其实它的户型格局是比较接近的，它只是说在每一个地方它的面积浓缩一点点。大家如果说喜欢大的空间，然后资金比较充裕，可以选择130。如果说我人口比较多啦，我又喜欢南北对流，但是我的资金有限的情况下，那么可以选择这个117的，同样是很亮的一个户型哦。先看的这一个是99个平方，3房2厅2卫的户型，精装交付，进来看一下。进门口这个防火门、智能门锁都是交标，右手边是一个1.6米，可以摆放鞋柜、玄关的位置。这个户型属于是塑件设计，相对来说比较常规传统，一样是精装交付，地板、墙面、地脚线、天花板、射灯筒的，包括中央空调全部都是交付标准。可以看到整体的餐厅以及客厅都是非常的宽敞开扬，还有这个落地的大大的玻璃特大趟门，非常舒服的，还带了一个超大的景观阳台。这个景观呢，可以看到小区花园，还有游泳池，整体的楼间距非常宽敞舒适的。目前我们是在2楼看出去的视野，你如果买一个中间楼层，看出去将会更加开阔。可以看到小区下面这一片，到时候都会做成小区的花园跟绿化，大家可以感受一下。整体的走廊是非常长、非常宽敞的。摆放一个洗衣机啊，或者说放一些桌椅，晚上在那边看看星星月亮，喝茶聊天都是非常舒适又非常惬意的享受。再回来这边餐厅呢，可以放一张6人茶桌或者是4人餐桌都是没问题。厨房这里收楼时候也是有推拉炕门，这边是预留的放冰箱位置，然后洗菜，这个是洗碗柜，洗菜、切菜、炒菜一体化都是交付标准。厨房这边也带了一个小小的生活阳台，可以用来摆放洗衣机啊、晾晒衣物都可以。可以看到像这些水龙头啊、插座开关、水龙头地漏，包括这些天然气管道，全部都已经是预留好、安装好的。那么到时候呢，只需要买一些电器啊，直接包装就可以入住。而且这边是准线楼哦。整体户型都是做到了动静分区，这一个是洗手间，干湿分离，同样也是交付标准。像这些镜子后面全部都是有柜子的，方便使用。洗脸台、马桶、冲凉房全部都会做好，就连花洒这些全部都是标配。还有这一间呢，可以做成父母房或者是长者房，因为它是一个落地的推拉炕门，可以连接到客厅的景观阳台，整体空间方方正正，而且采光通风非常好。那还有这边这个房间就属于是半赠送，买一半送一半，可以做成书房啊，或者是棋牌室、茶室都是可以的。当然，像我自己的话，我可能会做成一个儿童的一个小书房，比如说小朋友可以在这边练练钢琴啊，或者说学学书画之类的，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如果说家里有长辈喜欢打麻将，或者说约上3、5个好友搓一搓，也可以做成一个麻将房，都是不错。还有这里是主卧带的一个套室，同样是干湿分离，同样是交付标准，也同样是有飘窗赠送和大大的窗户，每一个空间都方正实用，很好摆放家具，而且呢，恰到好处的给到你舒适感。这个主卧的群景270度的大飘窗，
可以看到整个泳池、小型花园的视野非常棒。放一张1.8米的床，一个大的衣柜，2个床柜，还有一个电视柜，同样是3面的床设计。我们刚看了有99、117，还有130方的户型，你喜欢哪个户型呢？赶紧WhatsApp我们吧。